哎呀，这个就是宠物窝壳，幼年、老年以及刚买回家的宠物啊，特别的高发。如果你去宠物院的话，光检查费就要大几百，其实咱们自己在家里就能搞定。我家用的就是这款独益清，纯植物提取的，非常温和，吃起来也很放心，幼宠、孕宠、老年宠都可以用。健康猫狗胃还可以提前预防。现在这天忽冷忽热的，家里我一定要给咱们毛孩子备上个2瓶。